两名受伤员警开完刀，台中市长林佳龙第一时间就赶到医院。送红包押金，因为两名员警刚历经一场激烈的警匪枪案，在枪林弹雨中，雾峰分局小队长何永超不仅右手臂中弹了，还有七处穿刺伤。另外，分队长江坤奇左脚掌也骨折撕裂伤。跨区办案，办到中枪受伤，好多同仁为他们捏冷汗。尤其小队长何永超，这回为了追捕红姓毒贩，已经追缉长达半年。收网当下，身先士卒冲第一，要不是有盾牌护身，后果恐怕更严重。其实何永超对查缉毒品很有心得，很多大咖都败在他的手里，敢冲敢拼的个性，所以很多同事都叫他超哥，对侦办毒品和枪械案最内行。听到他围捕毒贩受到枪伤，大家都吓了一跳。有七个子弹，非常小的子弹，在里面散弹枪，那目前取出两颗子弹。其实上个星期何永超刚过49岁的生日，攻坚行动总是冲第一的他，第一次受到枪伤，幸好这名勇警没有生命危险。记者陈思源台中采访报道。